夏日炎炎食西瓜，但你又知唔知西瓜嘅功效呢？西瓜富含水分，並含有多種維生素同礦物質，而且西瓜性寒味甘，歸心胃膀胱經，有解暑除煩、止渴生津、清熱利尿嘅功效。西瓜同時亦有天然白虎湯之稱，但提一提，脾胃虛弱、體質寒涼、患有糖尿病患嘅人士就應該適量食用西瓜。西瓜必洗，內紅外綠，學食西瓜咁而得名嘅。佢亦有提升專注力、招財納福、辟邪化煞嘅功效。當然，信則有，不信則無啦。佢可以當作一個好美麗嘅飾品佩戴㗎。